许多人不知道，现在有一种神奇的胶水，可以通过瓷砖缝隙打入，渗透填充背面空鼓区域，干燥后即可固定粘接松动瓷砖，它就是瓷砖空鼓胶。现在还升级成了这种自带钢针的，使用起来就特别方便，不管墙砖、地砖松动起翘的多厉害，都可以轻松搞定。如果你家里有这种墙砖松动脱落、地砖空鼓翘脚的，不需要砸砖砸墙找人维修，只需要这个瓷砖空鼓剂，不用花钱请工人，自己就可以施工。我也不想买啊，可是它真的便宜啊，产品很好，赠品也不错，一个就能满足一个家，真是后悔没有早点买。今天趁着厂家直销，我又多买了2个。这个是一定要买的，我告诉你，只有这个，就不管直播卖不卖，我自己都一定要去买。朋友们，当你家里瓷砖地板空鼓翘边，你是否还在花巨资找工人重铺？我乡下的奶奶都已经用上了这款瓷砖空鼓专用胶，而且功能强大到你根本想不到。无论是你家里的地板还是墙砖，哪里空鼓松动，你就在哪里打入胶水，固定即可，施工非常简单。今天厂家直销，没有中间商，放心的点击下方查看详情，下单吧。你看我们这个产品，这样闭眼入，谁的钱也不是大风刮来的，这个绝对良心推荐。赶紧点击下方链接购买吧。